我是皇帝身边的小太监。在皇帝还是个不受先皇待见的小皇子时，我便被送到了他的身边。第一次见面是个很冷的冬天，这时宫里都填了过冬的衣裳和炭火，连我都有身避寒的衣裳，他却只是多套了几件秋日的袍子。许是实在冷得受不了，他自顾自点燃了藏在角落的木枝。宫中是严禁私自点火，可我也没阻止他。一是我没有资格，他是主子，哪怕落魄也没有奴才踩着主子的说法。二是那面墙已经被熏黑，想来他已经不是第一次这么做了，便没有阻止的必要，站在原地等他唤我，才是我应该做的。不知过了多久，他才从火光中抬头问我：“你叫什么名字？”奴才小玉子。这不是我的名字，100分号。至于为什么会有玉字，是因为小皇子的母妃闺名中便有一个玉字，与他母妃有过节的贵妃做了手脚，给我定了这个称，又将我派到他身边，不过是为了羞辱他们母子。他母妃已死，只是时时刻刻提醒他，头顶还悬着一把刀。我本以为他听到这个名字会暴怒，会打我，但他没有，只是垂眸盯着火光，跟了我。你没有前程，殿下莫要折杀奴才。我跪在他面前，一脸认真，毫无作假。我都进宫做奴才了，还能有什么前程吗？我的前程早在进宫的那一天断了。那日后，我便跟在他身后，成了他宫中的小太监。宫里拆低捧高，他不受宠，连同我也要受欺负。同年进宫的那批人都成了皇子，门首底下的得力助手，而我依旧被人踩在脚下羞辱。可我不怨也不怪，何必呢？我只求一条生路。但他是个有野心的，平日里读书习字，他虽刻苦，到底是个不受宠的。有祸也找不到机会求教夫子，更不可能私下求见，只能自己躲在角落里一遍遍读，试图自己去领会我每次干完活回来，总是能看见他捧着书看，明明只是个几岁的孩子，却如大人般因事皱眉，满脸愁绪。也是不忍他这般可怜，我便会悄悄看一眼他的书，了解内容后，想办法旁敲侧击的为他解答。他是个悟性好的，总能在我的提点下领会要领。但常在河边走，哪有不湿鞋的？时间长了，也明白过来了。更何况以他的聪明，不会不知道是我有意提醒。管他的，做都做了。他问我：“小玉子，你家中可还有姊妹兄弟？”我答：“家中只奴才一人。”他愣了愣：“那你怎会进宫？”我如实回答：“父亲家中兄弟将奴才卖进宫的。”他低声呢喃道：“难怪，难怪。”我明白他在惊讶什么，也明白他为何突然问起我的家事。不过是我凸显的才华，疑心我是贵妃假借羞辱为名而强塞给他的探子。那他会做什么呢？我是好奇的。就像那年初见，受了莫大的折辱，他依旧平静的接受，还是抱着宁错杀的可能，直接除掉我。这宫里，哪怕他不受宠，要弄死一只蟒蚁，也有人帮他解决。他只是问了一句，仿佛只是关心一下奴才。那次之后，他与我关系便不一样了。我也不知道那是一种什么感觉，非要说，那便是他不再有避开我做的事了。似乎所有事都在我的面前，甚至沐浴也要我伺候了。也是那次，我才知道他身上遍布各种各样的伤痕，大多是鞭伤。其实我也不惊讶，三皇子暴虐欺负兄弟是常有的，对这个无依无靠的弟弟更别说了。而鞭子也是他使得最好的，只是看着那瘦骨嶙峋的身体，又不禁想起在小叔家的日子。那个时候的我与他一样，吃不饱穿不暖，被表兄妹们欺负，稍有不慎就被打得几天下不了床。我轻轻用清水擦洗着伤口，又为他上药。那药还是我花了不少月俸换来了的，本是想留着自己用的，谁让他是主子呢？上药的时候，他说他不疼，却录了我的衣角。殿下，如果疼，就告诉奴才，奴才清闲，
他抬头看我，又低下头。你够轻了，除去皇子的身份，他还是个挺乖的孩子的。小玉子，奴才在。他们说太子哥哥登基后，我便会死。我手上动作一顿，压低声音道：殿下莫听信谗言。皇上尚且安康，怎能议论太子登基之事？话是如此说的，但这话也谣言。太子生母难产而亡，其中罪人之一是他的母妃。虽说众人都清楚他母妃是冤枉的，但太子本是偏执之人，怎会放过他？他盯着我，我想活着，是啊。他想活下去，我也想。想活就要争，就要抢。可皇家的事比话本上的故事还跌宕，没有势力，他怎么斗得过旁人，然后安安稳稳的活下去？靠他那点野心也是不够的。这样简单的道理我懂，他自然也懂。我本以为他会像以前一样谨慎如新的活着，没想到他在皇帝面前显露了头角。到底是太年幼，又操之过急，没多久便被人使了手段，不仅被皇帝唾弃，还大病一场。我亲眼目睹三皇子在冬日里将他推下冰冷的池水中，还不准人搭救。木艮见他垂下池底，我竟不管不顾的跳下，将他救上岸。回宫后，他便大病一场。因为三皇子有意使坏，我请不来人，只好去求皇帝，这才救了他。好在没有再拖，不然他此生都得靠这样活下去了。为此，我也付出了惨痛的代价。但看着他逐渐好转的身体，我倒也觉得值得。不知不觉，顺相真的有了忠心。他病好后，闭门不出半年之久。这半年，他几乎日日将自己关在屋子里，但会帮我做事，也会时不时出屋陪我在树底下作画，让我跟他讲宫外是什么样的。宫外比宫里热闹，有人气，但也只是富足地方。多数地区至今还饱受各种痛苦。宫里至少下人都能吃饱饭，穿好衣，不用担心那天睡着就被绑起来卖掉，或是扔进熟锅里。我实在不知道该怎么跟他讲起。他又缠着想听，我便给他讲灯会上老伯买的糖葫芦，大叔吹得好看的糖人，婶子挽的一手好发髻，孩童们提着的花灯，欢声笑语传过大街小巷。可他似乎不满意，沉默的听着，眉头紧锁着。等我讲完，他突然问我，我不想听这些基于劳苦之上的快乐。说实话，他说那句话的一刻，我脑一片空白，好像不明白他说这话的意思。我不止一次碰见那些皇子公主哭着闹着要出宫游玩，他们都在说宫外的繁华，不曾想过平民百姓平日里过的是怎样的日子，更不关心那些至今身处乱世的百姓活着多困难。于是我继续跟他讲，我讲天灾人祸，颗粒无收，朝廷却加大税收，大兴土木。朝廷赈灾粮本便不够，还被不断克扣，落到百姓嘴里的粥饭成了浑浊的泥汤水。百姓们无奈树皮果腹，实在找不到树皮，只能趴在地上啃食泥土，最终腹胀而死，然后被其他灾民生生分食。孩童、老幼妇女不仅是饿得疯魔的灾民们惦记的粮食，更是军队备用口粮。我讲富家子弟为非作歹，逼良为娼，因一句玩笑，活活将一个活生生的人关进虎笼中，让人围观猛虎食人。百姓却状告无门，官官相护，暗地逼死一个个冤屈的可怜人。讲的我都讲不下去了，还有吗？他问。我低着头，手指捻起一只小马纹。殿下，这世上的苦说不尽的，他出门的次数越来越频繁了，皇帝的赏赐越来越多，我们的日子也好过了些。所有人都真的皇帝又开始器重他了。我不知道他怎么做到的，但这条路他走得不容易。为了让他安心做事，我愈加小心行事。这宫里不知多少人看着他，就盼着他再次倒下，再也爬不起来。也因着他受皇帝器重，我也不在那般受罪。取碗糖水的功夫，御书房的小正子还拉着我，想往我怀里塞银子，
公公飞黄腾达是迟早的事，还望您日后照顾小的。小正子也是个可怜的，在御膳房的日子也不好过，常被那些个老太监烫得浑身泡。听了命，想要找个人撑腰也是正常的，但他实在不聪明，御膳房的人怎能与程子宫里的人太亲近？哪怕是曾经要好的，这会也要能避则避。倘若哪日天子碗里的吃食出了事，除了御膳房，最先遭殃的不就是我们？我不动声色的把他的手推回去，咱们是奴才，做分内之事才是对得起主子，旁的事掺和不得。在这之后，我都避开了小正子当值的日子，不免有事打照面。也不多说，他不知从哪得知了这件事，从皇帝宫里回来，也不进屋研读诗书了，就坐在院里等我。我一进院子就看见他，有些惊讶。已经很久没有在天亮之时见他回来了，将手里夜手取来的点心和糖水放到桌上。殿下用过膳了吗？他点了点头，直勾勾盯着我。我一时摸不透他的心思，站到一旁不说话。见他没有动作，便想找个由头出去。他站起身，拽住我的手腕，一脸严肃的问我：“你会离开我吗？”实在想不通他为什么会问这个问题，可我得给他答复。但这一刻我竟生出一丝叛逆，殿下想一辈子待在宫里吗？许是没想到我会反问自己。他愣住了，不知过了多久，久到我以为他落至沉默下去时，他松开了我的手，转身进了内屋。我也躁得退下。关门前，我依稀听见屋里他在说话。他说：“天下不宁，何以为家？”他的心事越来越多了，但不再如从前般与我说道。我也摆清了自己的身份，左右不过是个奴才，主子的大事我知道的太多，死的也快。老老实实做着自己该做的事，时不时听工人讲讲他的事。听说他站稳脚跟后，第一时间劝皇帝开仓放粮，遂力荐多位有能力的大人改法赈灾，尽最大力为百姓谋利。眼下已有地区的灾情稳定下来，只等天降甘霖。他却得罪了诸多以太子、三皇子为首的两派人员，私底下没少吃亏，但到底是不比从前。他们对他也不敢太过分，便将所有的气都撒在了我这个一无护心的小太监身上。在他又一次呈上官员贪赃枉法的折子后，三成子找到了我。那日宫门前，我被三皇子的侍卫带走，他们将我手脚绑住，压在烈日之下暴晒。三皇子坐在木椅上，喝着凉茶看我，狗随主子，骨子里是低贱的。上次荷花池也是你跳下去就上那个小杂种吧？我不敢说话，生怕哪个字不对就被三皇子活活折磨致死。三皇子突然笑了，缓缓走向我，用鞋尖挑起我的下颚，笑得残忍，长得倒是富美人面，也难怪那小杂种连旁人送的小美人都不要。此话一出，我顿时浑身发麻。这话传到旁人耳匣，他的路就断了。殿下年纪尚小，岂懂男女之事？刘太医事务繁忙，终归不能因身体亏空而请他。三皇子风流，身体早经受不住，需要刘太医常年调养。这件事本是无人知晓，但我这几年与太医院的张太医交好，常见刘太医配的药送到三皇子宫中的太监手里。果不其然，三皇子神色狰狞，掐住我的脖子。本想好好活着，什么都不管，但现在算了。我被掐得几近窒息，丧失了意识。不知过了多久，我脖子上的力松了，但恍惚间被人绑在石头上，扔进了水里。池水灌入口鼻，很是难受，我却无法自救，彻底闭上了眼。我没死，睁开眼就躺在熟悉的床上，身边坐着一脸茫然的他。我也知道，当时他站在角落里，目睹了一切。在落水时，我看见了假山后的一抹黑影，那是我亲手为他做的衣裳啊。或许在那一刻，他想过除掉我，但最后不知出于什么心思，还是救下了我。你不怕死吗？他还是那副稚嫩的脸蛋，嗓子却沙哑的厉害。为什么不给自己留条活路？我脑子疼得厉害，也不知道怎么回答他。
这些年的相伴和相互扶持，或许早就将我侵蚀，以至于遗忘了初进宫时那句真心无用，保命要紧。若是时的相拥，让我天真的认为我们之间是不同的，都盼着彼此活着，迎来安稳日子。事实上，皇家骨子里的冷漠永远不变。但我说不出质问的话。我只是个奴才，殿下，我轻声唤了声，今日的风好冷，我们沉默着过了那一晚，心也远了。第二日，皇帝制了新人来伺候他，我的活也被分了出去。平日只需管束他们，不知不觉我也成了大太监。看着院子里扫地、修剪花草的工人，我不禁想，真是熟闹啊，可又不自觉觉得空空的。他在皇帝身边越来越得意，三臣子和太子都在他手里吃了瘪。特别是三皇子，听说养在宫外的红颜有了身孕，未娶妻先有子嗣。这件事传出来，与三皇子有婚约的人家在皇帝面前闹了一通。皇帝大为震怒，不仅婚约作废，还失去了支持。后面又因买官一事被太子拉下水，踢出去背锅。一时间，那个嚣张的三皇子成了丧家犬，整个人便赤飘疯癫癫的。一年，太子也逝世了，剩下的皇子都是一军洋废物，连太子和三皇子都斗不过，更别说他了。5年时间，他几乎权势滔天，皇帝却迟迟不肯封他做太子。他倒也不在意，回来的时间越来越早。这5年，我们如从前般相处，只是不再那样真诚。他是防备我的，也不是，他防备着所有人。小玉子，我们以后不用再担惊受怕了。他喝了酒，醉醺醺的。我没接话，给他端了碗醒酒汤。他没喝，回头直勾勾看着我，然后突然抓住我的手。这几年，他变了许多，身上散发着上位者的气势。我跪在他脚边，语气疏离：“殿下，您醉了。”他没再说话，直到双膝酸痛，他才将我拉起来。他突然很难过：“小玉子，是我走远了吗？走远些才好。同年10月，皇帝病重，太子上吊而亡。他成了太子，御前事急。年末，先皇驾崩，他顺势登基。他登基后，事务繁忙，我陪他住在了御书房。朝廷上几乎换了一批人，而那些人都是他暗地培养出来的。不得不说，他比历代君王都勤政，也治国有方。不过这些事处理起来并不容易，之间的阻碍远比实施更难。他肉眼可见的消瘦，我吩咐人给他做了许多不妨体的膳食，依旧不见长肉。每每我皱眉看着他只吃了几口的饭菜，他便笑着说：“怎觉得你想吃了朕？陛下莫要玩笑。”他收敛笑容，摆了摆手：“下回不必准备这么多，行吧？我不管了。”他的心思比我缜密，看似伤自己的事，实则是想告诉所有人，他想让人觉得他是个勤政爱民的皇帝。不论真假，他到底是个好皇帝。他登基第3年，朝臣们都纷纷劝他充盈后宫，起初还能好声好气的应对，最后实在被闹得头疼。他在上朝时发了好大一通脾气。可这世上没有不娶皇后也不奈妃的皇帝，所以我也劝他。那是他第一次冲我生气，很长很长一段时间他都没让我服侍，我很高兴。南赤剑修齐的鸡和木薯自他登基以来起得比鸡早，睡得也晚，作为他的太监，我更要辛苦。但突然闲下来又有点不太习惯，所以我去了从前和皇帝住的宫里。宫中除了打扫时有工人外，其余时候都没有人迹，倒给了我可以随意闲逛的机会，还是原来的模样，只是没人了。我走到那棵树下，恍惚间我又看见那个夏日在树底奋笔情书的小皇子。那时屋里比屋外还热，这棵树下却是凉爽的，只是没有石桌。他便将书案搬到外面，埋着头写功课。我担心他中暑，便用自己微薄的月俸管掌事公公要了些解暑的糖水。他很开心，与我分了一半。
想到这，我突然笑了笑。如今殿下不会再受这样的苦了。皇帝终究是低了头，将我召回去，我也才知道她封妃了。那是丞相家的小女儿，14、15岁，被家里宠得什么都不懂，全靠从家里带来的嬷嬷指教行事。我第一次见她时，是她在御花园里抓蝴蝶时无意撞倒了我，我跪在地上道歉。她有些不好意思的摸了摸鼻子，想伸手扶我起来，被身后追来的嬷嬷制止了。嬷嬷是个不好说话，公公怎这般毛毛躁躁？我很想为自己解释，说自己已经避之不及，说是他自己撞上来的。可我是奴才，他是主人，说再多也是无用的，便只能像从前无数次咽下苦楚。纪妃拍了拍嬷嬷的手，不好意思的开口：“公公先起来吧，皇上还等你呢。他能替我解围，我也不奇怪。工人都说他是个善良的，没有坏心眼。”我谢过后便立马离开了。离开时还听见嬷嬷说：“娘娘，您善良，这小太监可不一定记您的好。他与皇上之间的事闹得满朝文武不得安宁，您得防着，也得压着他。”我叹了口气，加快了步子。进了御书房，皇帝坐在上位，眉眼又深邃了许多，看不出一丝小橙子的影子。见我出神，他不动声色的看了我一眼，淡淡的说：“这些日子你倒是清闲了，的确很闲。”见我依旧不说话，皇帝手指重重扣了扣的桌子：“怎么不说话？不知说些什么？”我突然不想再装了。陪皇帝共度的10年中，我好累，歇这几月享受了好日子，便不太想那么累了。皇帝也沉默了，半晌，他又不死心的开口：“我封妃了，恭喜丞相。”不知是哪个字激怒了他，他突然冲过来抓着我的肩膀，逼我抬头直视他。我疑惑的看着他，他如泄了气的木偶，僵硬的放下手，低着头再也不说话。不知过了多久，我腿上再次蔓延起阵痛，微不可察的拧了拧眉：“你好像从来没有真正在意过我。”我括住了，我也不知道自己是否在意过他。我早知道自己是奴才，没有资格心疼主子，但是有过的，可不能说。那日之后，一切归于平静。我依旧在皇帝身边伺候，只是越来越沉默了。后来宫里陆续熟闹起来，先是封了几位嫔妃，后是有了贵妃。那位几妃成了老人，也越加沉稳。她脸上早也没有笑容，每每望向皇帝时，那双眼睛里不再有最先的爱意，取而代之的是恨。他隐藏得很好，但还是被我发现了。不是我仔细，而是他那滔天的恨意也落在了我身上。每次见我跟在皇帝身后，仿佛想将我活吞了。时间长了，皇帝难免察觉到。夜里从继妃宫里出来，他只让我跟着，我们一路无言。但他去的方向是以前住的宫殿，我没阻止。进了院，他自然的坐在阶梯上，朝我招了招手，示意我坐在他身边。我没动。他淡淡收回视线，轻声说：“我记得一年冬日，我被三皇兄推进池里，染上风寒，你将我抱在怀里，求到父皇那，让太医为我医治，为此挨了10大板。那时夜里你还是不放心，我想睡在地上陪我，是我硬把你拉上床睡，但你整晚睡不着，却总说是睡不着，其实是疼得厉害吧？”我愣了一下，没想到他还记得那些琐事。你疼得呼吸都不稳，还很重，他自顾自说着，我每晚都听见了，也跟着睡不着。当时我想，我怎会因为你疼得睡不着便辗转反侧，只是因为你为我受罚。其实不是的，陛下，夜深了。我出口打断他的话，上前为他披上大幕，回宫吧。此处太凉，小心受寒。他望着我，群没有说话，也没有动作。风吹进院子，好冷啊，像是那个差点被先帝打死的冬日。他缓缓站起身，朝着门口走去。我看着那孤单的身影，终究没告诉他，
那次之后，三皇子一行人记恨上我，连同先皇贵妃也注意到我这颗棋子。做工时，他们总会给我使绊子，各种肮脏手段将我折磨得想尽早死去。我那时后悔过，也想过依附先皇贵妃，可每回宫，看着他帮忙清扫院子、收拾屋子，我又怕留他一个人在这吃人的宫里孤独的活着。为次的心软就软了10几年。我又在宫里待了3年，这3年足以改变很多。吉妃有了身孕，册封为皇后。当了皇后，她对手底下的嫔妃更为苛刻，以致后宫除了她的儿子太子，没有其他皇嗣。皇帝对这些事并不在意，甚至是小太子，他者还疼惜，那孩子很可怜。母后一心宫斗，父皇对他严苛冷漠，总是偷偷哭泣。我撞见的多了，也难免软。看着那张与皇帝只有几分像的脸蛋，我也会恍惚。这是皇帝和皇后的孩子啊，公公，我想含苞。小太子哭着朝我伸手，我实在不好拒绝，便将他抱在了怀里。小小的一团，公公，你只陪着我吗？我愚主了，公公。我垂下眼帘，轻轻抚摸小太子哭红的脸蛋。殿下，您日后会是天子，所有人都会听您的。说这话时，我并不知道皇帝站在不远处静静听着。把小太子哄着送回去后，我回到皇帝身边。出奇的是，屋里没人，他也没有在批阅奏折，而是坐在地上，往嘴里灌着酒。我就那么看着他，他闹了一通，将书案上的东西扫在地上，然后一遍遍问我为什么。我不怪，也没上前阻拦，反倒觉得解脱，不用再装了。许氏见我没有动作，他泄气般想抓住我的手，被我躲开了。这些年，你不愿对我笑，也不愿与我多说什么，连碰也不愿我碰，你便这般恨我吗？我跪下，陛下，奴才不敢。他呢喃着，我以为当了皇帝，想要的都会有，可最想要的却没有了，尊严、权势，他都有了，依旧不满足。我顺着他的话说着，天下都是陛下的，陛下何苦折腾自己？他呆呆的看着我，你从来这样。他站在那，哽咽道：“你替我看看这天究竟是什么样的吧。”话落，我惊了一下。他愿意放我出宫，我磕了个头，谢主隆恩，走吧。我站起身就往门口走。许是太高兴，脚下不是很稳。他又叫我小玉子。奴才在，太子是智王的孩子，智王4皇子，皇帝一母同胞的哥哥，只是被养在先皇后身边，也是几个皇子中唯一个活下来的，甚至常年住在宫中，就在皇帝的密室中。算算日子，正是皇后入宫时，可不关我的事啊。到了出宫的日子，我收拾好东西，皇后宫里的人便唤我一句。我愣了愣，还是去了。他独自站在池边喂鱼，一身华服衬得他富贵无比。看见我，他笑着招了招手，我要行礼。他摆手，公公真要走吗？他回头看我，我点了点头，走了才好。他说，我与智王幼年相识，他说以后会娶我。后来父亲逼我进宫，我便放弃了，但陛下让我们重聚了。皇帝与我说过小太子是智王之子后，我便大概知道了这之间的事，实在不想听细节。我皱着眉，更不懂他们为什么一定要在这时候说这些圆天动地的事迹。陛下答应我们，只要我管好那些不老实的嫔妃，来年春日便会帮我们出宫。他又笑了，与平日判若两人。我也要自由了。我依旧不说话，他们关系太乱了。我问娘娘唤奴才，便是说这些吗？他淡淡笑着，还想说什么，看到我平静的神色，却又摇了摇头。我转身就要走，他又说，公公，你与皇帝走到如今，很累吧？累呀。怎么会不累呢？这样长的路，他慢慢去吧。入宫第14年，我出宫了，背着皇帝赏赐的金银，缓缓踏出高高大大的宫门，阳光洒在我的身上，真温暖。
我知道皇帝在身后看着我，但我没回头。陛下，这天下是您的掌中之物，可我不是。